所以我要随便抽一个什么？啊，太难了这个。是什么？看是什么？这个太难了，万一别人不打呼呢？就在那。翔哥，这样的，有一个任务，然后你就要在别人不知道的情况下完成。哦，这一张牌是吗？这可以翻开了吗？可以了，这是你的。在其他某个成员的脚底画个问号，有没有笔？特殊的笔？这么大一个没？其实我的音也挺高的，是，我知道，上次我已经见识过了。我能到多高啊？你弹一下，你帮我弹一下。来看你能不能来。什么东西？差一度啊！杨迪来一个。我不唱了，不是，我不唱了，我不是那个，我的哪个都不唱了。我的任务不是这个，跟你的任务是什么呢？那不是跟弹琴没关系。哎呀，丫丫的，来坐下，在我面前弹一下，我当你的老师。你看，我给你表演一下我们四手联弹。我们现在是有，来，你们俩在我面前，我们是有合作曲目，四手联弹，还弹那个。这什么曲子？小天鹅，叫《拉德斯基进行曲》。妈呀，太难记了吧。严是他老师的。噔噔，哦，怎么样？不好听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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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走。我觉得你把这个端出去了，你老在这儿弹个来弹个去，跟我任务一点关系没有。那你的任务是？我任务跟琴没有任何关系。你觉得你的任务能完成不吧？完成不了，啊，有这么难吗？不难进行了。别这样呀，尽力而为呀。杨迪的任务能完成吗？已经完成了，那怎么可能嘛？周深，你说最短的歌是什么歌？啊，李荣浩的那首呀，李荣浩的什么歌有 Baby， 他就是 Baby 没了。是吗？那最长的歌呢？古典乐，很多一弹就1个多小时，这是任务吗？没有，无关无关。刘德华的随便点，刘德华随便点，好好好。这会不哥？好像啊，哇哦，